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小强哥哥。最近小强竟然被自己的内奸给背叛了，到底怎么回事呢？咱们现在就来说说这个事情。小强的营地里来了个拆家的，仔细一看，竟然是咱们的熟人。小强觉得可以利用一下，让他去拆小强的家，再让他加入咱们的仇人清酒，让他变成内奸。小强过去复仇的时候，就可以图名报仇了。不过现在你家是修复期，拆家的不能拆你家。那小强现在就去随便复个仇，把修复期解除了。清酒这个营地口爱咱们太久了，现在终于有机会出这口恶气了。小强打了一个柜子就离开吧，毕竟只是为了解除修复期。回去的时候发现有人在打小强，看来他是不准备让小强离开了。小强今天本来不想打架的，不过现在看来是非打不可了。这里还有一个是小强的粉丝，那小强也只好先不打了，跟粉丝告了别就赶紧回家去看看修复期是不是解除了。到家以后发现修复期的确是解除了，可是打开收信记录的时候，小强是彻底惊呆了。搞了半天，原来你刚刚去复仇的就是你安排的那奸人，看来刚刚的修复期就是这个叫新黑的打出来的。那现在怎么办？这下都不能帮你内奸了。没关系，小强还有童军，让他去拆童军的家，咱们去帮童军复仇，一样可以潜入敌营。那就好。拆完以后，小强就让他脱缰，咱们把他送回家。然后小强就准备去复仇了，先去交易市场买点装备，因为最近有点钱买不起太贵的装备。最后小强也只好买了件防爆面具。这么多金条的要求吗？小强只是不想买太贵的帽子，毕竟帽子不能修复，那就用完就没了，实在是耗不起。现在内奸也加入仇营了，那咱们现在就可以过去复仇了。正在小强一切都准备好的时候，小强刚刚第一次复仇的时候遇到的粉丝突然示意小强，让小强不要去。到底怎么回事呢？难道小强被安排了？那咱们就先找内奸要一张邀请函，看是不是有人收着小强。我去，居然真的有这么多人收着小强。还好你粉丝给你报信了，看来你粉丝才是仇营内的内奸，而星黑其实是对面安排的内奸来假装成你的内奸。小强现在感觉好伤了，感觉个个都是内奸。不过有件事情是明白的，就是清酒已经做好准备了，小强现在也不好轻举妄动，先跟着他们去市中心看。这市中心有一个拆家贼，这不是小强营地的营友吗？他现在就过来复仇了，他一个人势单力薄，跑去高台上跟他们打狙了。趁着他们在乱战，想赶紧跑回去启动复仇计划来支援咱们的营友。小伙伴们如果想知道小强后面复仇的情况如何，欢迎关注小强了解更多。我是小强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